2021屏东洛山峰暨登场，现场放置了18件的大型艺术装置。这次也特地邀请到太阳剧团成员编导舞剧《蜂巢变》，将会以蓝天大海为背景，沙滩变舞台，结合艺术装置，搭配民俗歌谣，演出一场风中盛宴。30号还会有进行彩排，元旦当天正式登场。踩着舞步搭配民俗歌谣，在风中回荡，让人沉浸在表演里。蓝天大海当作背景，沙滩变成舞台，结合原住民文化，在海岸边载歌载舞，演出一场风中盛宴。2021屏东洛山峰艺术季登场，以万种风情为主题，一共18件大型艺术装置坐落在国境之南。这次还特别邀请到太阳剧团成员编导舞剧，民众围观欣赏之余，也能感受到大自然风的力量，还蛮感动。在音乐催化下，还蛮有 feel 的。我觉得洛山峰能玩艺术还蛮有趣的。在天地之间，愿台湾平安，世界平安。每年10月开始到隔年4月，恒春半岛就会吹起洛山风，将无形的风和创意结合，演变成当地特有的艺术季。而目前还只是彩排演出，正式表演将在元旦登场，也欢迎民众一起来屏东体验特有的。记者苏世伟，屏东报道。